哟，小弟，你这过来当什么车呀？嘿嘿，老板，我在这儿，你管住管住呢，偶尔吧，动吧动吧。哎，你好像干啥去了？纯属把我塞里穿呀，健身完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哎哎。 2000 years later 哎，我东西没有吃，怎么越吃越饿呀？哎哎哎！哦，这鱼也太磕碜了，照这德行，舌头还被鱼吃了怎么办？